在这茫茫大漠上，我来路不明，姑娘靠近我，只会徒生事端。 昨天晚上是我要的你，你是真不怕死了，天地早无容身之地，世间早无牵挂之情。<笑>谢谢你一路护我周全，好好告个别吧。就当是梦一场，都忘了。对你，我从不吝啬温柔，但如果武力可以征服你。 一定会毫不犹豫。府中进了些贼，小五，原来不是不行，而是……你不要命了，我还要活。我身上背负的不只是这些。无论你背负的是什么，我都可以帮你解决。不见我，麻醉之症。 天都之怨，我抵押扰他们一泄长欢。复仇大业，必须依附于强大的部队。霍青羽此生你我再无瓜葛，这是一条凶险的路，今日之内就会丧命于此。